怪兽大战开始，这是超强巨兽同时登场，到底谁才是最强的车系怪兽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山姆大叔，今天咱们来整个大伙汽车系的怪兽大战。汽车系的英雄我想大家都知道，汽车系的怪兽还是比较少见吧。你有病。今天的第一位选手，公交车怪兽，这兄弟我之前对抗过，简直无敌，最后只能用古斯塔夫巨炮才能轻松搞定。第二位选手，火车怪兽，这是前不久才出现的角色，实力非常强劲，最后还是让小黄车征服的，所以等一下战斗我会让他们两个先战。第三位选手，小黄车怪兽，轻松吊打火车怪兽的存在，不得不说非常无敌啊。第四位选手，战车怪兽，他的技能是属性削弱，但是技能特别多，而且一个比一个烧。第一场战斗，公交车怪兽对战小黄车，比赛开始。不得不说双方的攻击手段还是蛮像的，都是吐出了红色球球进行攻击。好嘞，战斗就结束了，这就完了。好家伙，小黄车牛逼啊，一点减速空间都不留。那么第二场战斗，战车怪兽对战火车怪兽，开始。好家伙，战车开局就放人躲进地下，还放了龙卷风，花样挺多的呀，但是好像并没有什么用，完全阻止不了火车怪兽的行动。哎，还被火车怪兽砸到了本体，这么巧。战车怪兽可能感觉这样躲着也没啥用，还是出来硬刚了。火车怪兽成功击败对手，看起来还是硬实力更重要啊！什么花里胡哨的技轮，还不如大力出极其带感。那么第三场战斗就是小黄车对战火车怪兽。不过关于这场战斗的结果，相信看过之前视频的小伙伴都知道了，小黄车再次取得胜利，最后还是小黄车牛逼啊！那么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，还要看到谁与谁家的战斗呢？可以在评论中发出来哦。喜欢视频的话，就点赞3连，支持大叔一波。那么下期再见。